观世界，看中国。观众朋友您好，欢迎收看欧洲卫视《寰宇天下》。下面请看详细内容。整个夏季，从6月到9月的每个星期六晚上，凡尔赛宫都会上演2个半小时的神奇表演。您可以在美丽的花园中漫步，仿佛置身于童话般的世界。园林和喷泉装饰着成千上万盏彩灯，梦幻般的光照和美妙的装饰物随处可见。路易14时期的音乐伴随着您漫步，最后还有一场盛大的烟花秀。从中央景观看去，您将能够欣赏到灯火辉煌的雕像、树木造型和水池。当您走进花园时，您会发现皇家绿毯在巨大的火炬和舞厅园林的灯光中摇曳。在那里，您可以在千万根蜡烛的包围中一展舞姿。在镜池中，现代喷泉与廊柱园林的灯光交相辉映，水剧院雕塑喷泉的空中效果令人惊叹。I'm really excited for tonight. I'm really excited to see what happens. And this is my first time in Versailles. So let's see. Je trouve que c'est un heureux événement. J'étais déjà venue ici à Versailles quand j'avais quelques mois à peine. Donc je m'en souvenais plus trop. Et aujourd'hui je reviens. Je pense que c'est pour ma fête d'anniversaire.Parce que c'était il n'y a pas longtemps. Donc voilà. C'était un merveilleux spectacle, une féerie de feux d'artifice dont le château était en arrière, tout éclairé. C'était vraiment un magnifique spectacle. 作为世界5大宫殿之一，凡尔赛宫的极尽奢华名声在外。在1607年时，还未上任的路易13在这附近发现了一片有很多猎物的森林草场。虽然只是一片森林和沼泽荒地，但他的父亲亨利4世也对这片土地赞不绝口。后来，路易13登基之后，来这里故地重游，更加喜欢凡尔赛了。然后，1624年时，路易13以1万里弗尔的价格买下了这里117法亩荒地，修建了一座有26个房间的2层红砖楼，作为自己的狩猎行宫。当然，把凡尔赛宫变成今天的如此金碧辉煌模样的是太阳王路易14。在1667年时，路易14找来著名的园林设计师勒诺特来设计花园及喷泉。到路易14统治末期，凡尔赛宫共有1600个喷泉，每小时总共要消耗6300立方米的水，而且个个都是精心设计的。如今，凡尔赛宫作为巴黎郊区最受欢迎的景点，每年吸引着近600万游客前来参观游玩。加拿大西南部不列颠哥伦比亚省的一场失控野火日前席卷该省，燃烧面积在1天之内翻了2番，迫使数百名居民撤离。当地的野火服务部门说，旺盛的克里米亚斯大火已经烧毁了超过22.6平方公里的土地，比1天前的不到5平方公里迅速扩大。在彭蒂克顿市西南约21公里处的克里米亚斯野火中，厚厚的烟柱被抽到空中。这场植被火灾发生在山顶附近的斜坡上，使得消防车极难进入。由于周一的高温和强风，消防员面临着困难的局面。当地消防部门已经派出8架直升机与消防人员一起扑灭了山火，并将其列为失控状态。不列颠哥伦比亚省野火局的信息官布莱恩·桑德伯格证实，野火已经失去控制。彭蒂克顿附近的克里米亚斯野火已经引发了疏散令。而几天前，在不列颠哥伦比亚省莱顿的西北部发现了另一场山火。不列颠哥伦比亚省河边城市坎卢普斯以西7.5公里处发生了一场新的山火，使一条高速公路中断了几个小时。美国肯塔基州长安迪·贝希尔日前表示，美国肯塔基州东部连续暴雨后河水暴涨造成的洪水死亡人数已经上升至37人，还有数百人失踪，预计死亡人数还会上升。贝希尔说，洪水发生近1周后，救援行动的重点仍然是搜寻失踪者。由于大部分重灾区位于山区，强风和洪水摧毁了大量的居民楼，并严重破坏了基础设施，造成电力短缺和通信信号中断。在洪水袭击该州后的几天里，相关部门不断派出直升机前往灾区开展救援行动，并计算伤亡人数。随着救援的进展，死亡人数呈上升趋势。目前，由于联邦政府的救援资金迟迟不能到位，许多受灾群众只能依靠自己或社区的帮助来渡过难关。当地媒体和志愿者组织呼吁社会提供更多援助，包括食品、饮用水、清洁用品和其他生活物资。
在过去几天降雨量减弱和洪水水位消退后，受灾地区开始恢复，但新的混乱已经出现。受灾严重的布雷希特县的警察局长说，在过去的几天里，有20多起抢劫和诈骗事件发生。因此，包括布雷希特在内的几个县已经宣布，从周一开始，晚上10点到第二天早上6点实行宵禁，同时警告灾民要提高警惕。预计在未来几天，肯塔基州东部将有更多的雨水，同时由于救援资金的缺乏和社会秩序的不和谐，救灾和重建将面临更多挑战。节目最后，我们来看一组简讯。当地时间2022年8月3日，印尼南苏门答腊，美国伞兵在印尼军队的陪同下参加加鲁达盾牌军演。当地时间2022年8月1号到14号，印尼、美国、澳大利亚等国一同参加1年1度的联合军事演习，共有来自14个国家的5069名人员参加。当地时间2022年8月3日，埃及开罗，当地举办2022年金字塔航展，韩国空军黑鹰进行特技飞行表演。当地时间2022年8月3日，美国佛罗里达州海厄利亚，当地一所高中警察参加大规模射击演习。以上就是本期寰宇天下的全部内容，更多资讯还可以登录欧洲卫视网站，以及关注欧洲卫视的 YouTube 频道和 Facebook 主页。感谢您的收看，咱们下期节目再见。